这个就是洗面盆下面带反撑的抽屉把它拽出来，向里推，收回去的时候发出异响声。这个是哪里出了问题呢？我们听这个声音就可以判断，不是里面带反撑阀轨发出的声音，阀轨它不会发出这样的声音的。我们仔细来看一下上下两个抽屉，这一个拉出来比较轻松，这个我们拉的时候非常费劲，一关上就有这个声音了。我们来看一看下面这个抽屉，这儿闪的缝隙与上面这个抽屉所闪的缝隙它是不一样的，也可以说上面这个抽屉这里根本就没有缝隙，这里它没有缝隙，抽屉向外抽的时候非常费劲，关上就会发出异响声。我们把这个柜门开开，抽屉打开，关上，看着怎么样？没有声音了吗？这就说明这个抽屉发出异响声的原因就是与这边的柜门相摩擦产生的声音，出现这种异响的声音，我们怎么样轻松地让它消除呢？很简单，我们把这个柜门打开，看这里，这个柜门它有上下两个合页，柜门与抽屉之间的间隙不是小了吗？看着这里面的有两颗丝，这一颗丝和这一颗丝，我们把这一颗丝顺时针旋转，我们看这里转，看到了吧？这个柜门的上面是不是已经向里收了呢？这个时候我们把这个柜门关上，我们再来拉这个抽屉，是不是我们就能轻松地就把它给拉了出来？看着最关键的点就是我们向里推，听到了吧？没有异响声了。我们再看这里，上面的抽屉与柜门之间是不是有间隙了呢？有间隙的话，它俩不会发生摩擦了。